粉丝头像无冰箱。今天我要选进50位粉丝头像做成透明徽章。这些全都是我打印出来的粉丝头像。来看看有没有你的头像吧。徽章来啦，现在就开始制作吧。透明徽章全都搞定了，这也太好看了吧！下面就用这些徽章来布冰箱吧。这是我最近新入的小鸡冰箱，颜色暖乎乎的，4个角还是圆圆的，好喜欢它的设计。别看它小小的，但是内部容量很大哦，极冷藏冷冻于一体，控温精准，还能多档调节，饮料冰淇淋都可以放。精致女孩还可以把它当做一个美妆冰箱放在卧室哦。有颜值又有容量的冰箱真的是太爱了。最后用贴纸来浅浅装饰一下。完成了，贴满粉丝头像的冰箱也太酷了吧！自制蛋仔派对安静书。今天来玩我自制的蛋仔派对安静书。蛋仔正在他的房间里睡觉，现在要起床了。先来刷个牙吧，漱口，挤点牙膏，要开始刷牙了。顺便把脸也洗了，神清气爽。对了，还要洗个澡，加点沐浴露洗香香。小刷子搓干净一点，要做一个爱干净的蛋仔。洗好了用毛巾擦擦，然后打开他的仔仔熊豪华大衣柜，戴个假发，穿个红色上衣，再搭配这条小裙子，然后来穿鞋子。哇塞，被一整个美到了，肚子好了。来看看冰箱里都有些啥。哇塞，这不就是传说中的吃货天堂？我们把桌子摆满，先吃哪个好呢？就你了。哇，透心凉，小蛋糕来点，果汁喝个爽。我们再来点薯片。吃饱了，一起去玩吧。第2本小黄安静书。第一站是烤肉店，小黄选了这家烤肉店，蛋大子也进来了。老板，我要点一个超豪华烤肉套餐，这个我都要了，让我看看冰箱里都有些啥，这些我也要了。好的，这就上菜。好家伙，一顿饭把我店都吃空了。来，菜都上齐了，可以开始烤肉了。我要加点胡椒粉。那我要来点烤肉酱，味道美滋滋。快看，烤熟了，开吃。吃饱喝足，小黄带着蛋大子进入游乐场。冰激凌店老板在卖冰激凌，蛋大子点了一个香草味冰激凌。小黄说他想吃彩虹蛋糕，然后来做旋转木马。哇塞，真好玩，不想回家了。最后一站电影院，找到位置坐好，可乐爆米花安排上，蛋仔大电影开始了。看完了真开心，回家。第3本 JK 妹安静书。今天是蛋仔学校开学的第1天，小兰背着书包进教室了。JK 妹也来了。今天天气真好。铃声响了，要上课了。今天第1节课是数学课，同学们请把数学书拿出来。小兰快速地打开书包，拿出了书和笔。JK 妹也拿出了书和笔。老师开始上课了，认真听课的蛋仔更可爱了。下课了。JK 妹和小兰要去食堂吃饭了。JK 妹点了西兰花、鸡尾虾和牛排，又要了1碗汤，荤素搭配，营养又丰盛。端走，找个位置坐下，准备吃饭了。给她来个勺子。轮到小兰，她比较喜欢吃肉，点了2块牛排。这饭闻起来真香，口水都要流下来了。开吃了，食堂阿姨给的量真足，味道美滋滋。小兰大口喝汤，大口吃肉，今日份快乐已达成，吃饱了真满足，准备上下1节课。这1节是小兰最爱的体育课，一起来玩篮球吧。篮球真好玩，大家玩得很开心。放学了，大家坐上校车回家。上学真开心，我爱上学。扭蛋机抽粉丝投稿，我想看川剧少女梧桐。没问题，咱今天就来做一个超大的梧桐少女摇摇乐吧。这是我提前在 iPad 上画好的素材，把它们剪下来。肚子这里要镂空，然后把镂空的部分粘到背面的这张卡片上。
画2根这种带锯齿的卡片，涂上胶水，然后像这样粘在肚子的背面。落空的地方要用这种透明的塑料片封口。海参里面填充物的部分，那就用这个吧。这是我最近刚入的蛋仔橡皮盲盒，还能换装哦。封面款的星星叶蛋仔好可爱，它身体是可以拆卸的，表情也可以换，太有意思了。奶乎乎的螺仔套装，绿绿的青蛙先生，原野套装好乖巧，每一个我都好喜欢，挑一些放进去吧。最后粘上身体的背面，这就完成了。来，浅浅化个妆，胸口加个蝴蝶结，再来个小扇子。哇塞，这也太可爱了吧！晃动起来好解压。该说不说，这超大号的摇摇乐玩起来就是爽。自制猫和老鼠火漆手杖套装。家人们，瑞希又出新联名了，这次是猫和老鼠主题的，纸袋和杯子真的是太可爱了。本手工博主的 DNA 一下就动了，一起来把它做成火漆手杖套装吧。手账本和火漆笔全都做好了，书写好丝滑，一起动手做起来吧。自制螺蛳粉烤长滩，家人们，螺蛳粉烤长滩的教程来了，图纸我会放在视频最后，快跟我一起动手做起来吧。我的小汤完成了，来试玩一下吧。先来把食材装了，这边是碗筷酱料打包袋。刚忙完就有客人点菜了，今天的第一单是热狗面包，先来煎烤肠，油滋滋的，看起来也太诱人了。把煎好的香肠放在面包中间，再来点蜂蜜芥末酱，让味道美滋滋。搞定，装入打包袋。第二位客人想要特辣螺蛳粉，先来下米线，这是招牌特辣螺蛳粉锅底，煮熟捞出，浓郁的汤汁多来一点，让米线更入味。下面来加配菜，鸡爪、荷包蛋、香菇、腐竹、豆角、花生，使劲加。最后加入辣油，准备好筷子，豪华特辣螺蛳粉完成了，满满当当一碗，看起来太好吃了。